河里好像飘了一个玩具车，我们看一下从这边能不能下去给它捞上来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动来。哎，哇哇，小心一点踩在这边。哎哇，哎，什么情况，刚刚那个玩具车怎么不见了呢？完蛋了，那个车好像不见了，但是刚刚我在这边，哎，我差点掉下去，在前面发现了一个黄金的玩具，这边好像过不去。这个石头上好像是一个限量版的黄金霸王龙，哎，我们看一下，哎，从这边应该能绕过去吧，从这边，哇，哎，哇，小心一点，这个，哎，哇，终于过来了，超帅的一个限量版的黄金霸王龙。这边还有一个车辆件呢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刚刚那个玩具车飘到哪里。哎，那里是个什么东西，这是个密码盒呀，被锁住了，这里边好像有很重的东西，不知道是什么。还有一个纸条，钥匙在奇迹石像。哎哎，果然被锁住了，但是我刚刚我发现那里好像有一个奇迹石像，哎，这个石像好像是一个公鸡的形状吧，它是一个奇迹石像吗？我们找一找有没有钥匙吧。哎，这边好像没有，这里呢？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哇，有个锤子，不会是它吧？应该可以用它把那个锁打开吧？我们回去试一下。想不到现在的钥匙都这么粗暴，竟然直接用锤子把它打开。哎，这个锤子好像很弱呀，打不开耶。要不然我们试一下这个赤焰剑呢？赤焰剑好像也不行，我们再找一下哪里有。哎，前面那里还有一个雕塑，这个石像好大呀，而且它真的是那种白玉石雕刻的吧。哎，这边是个马蹄子，所以它应该是，哦，哇塞，这有一个霸王龙，哎，机器人形态的一个霸王龙，但是这边好像没有钥匙，哎，既然又没有找到钥匙，不过好在找到了一个经典版的霸王龙，霸王龙先放在这儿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刚刚我发现前面那里好像有一个，在那里好像有个金字塔，我们去那边。哎，哇塞，这不是刚刚那个车吗？在这里竟然，哦，哇，这里还有一个超帅的一个机器人形态的翼龙，哎，还有一把翼龙的旋风刀。这个车呢先放在这儿，然后呢我们再去前面去那个金字塔看一下，这个石像怎么好像不是金字塔呢？但是它这个材质很像，哎，这个材质很像。这边没有，哎，这有一个霸王战车的一个变形的皮卡车，哎，一个超帅剑龙的。然后这边，哎，这上面好像没有钥匙，哎，哦，这什么，奥特曼的勋章，哎，一个空的盒，哇，找到了，哎，果然打开了，看一下这个里面，哦，有一包奥特曼卡包，哎，是个三元包，这个应该是奖品吧，我们拆开看一下，哦，阿尔卡，哎，两张 SR， 这个是个签名的，它是一个代码，然后这个里边还有，哎，超帅的一个机器人形态的剑龙。